今天不养生，明天养医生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有书说。今天要给大家分享的是59岁男子尿毒症离世，医生呼吁冰箱冷冻的3物尽量别吃。一起来听。在外工作了一天，回到家吃一块西瓜，实在是很惬意的一件事。但是西瓜一般比较大，剩下吃不完的你是不是就顺手搁冰箱了？但是这样做是有风险的。近日，湖北武汉的一位刘先生因天气炎热吃冰西瓜解暑，谁知吃完后就一直拉肚子，甚至3天没有小便，这才到院就医。经查，刘先生被确诊为严重腹泻引发急性尿毒症。而这样的例子并不是第一次发生，由于吃了在冰箱里放过夜的冰西瓜，而导致各种不适症状的病例，每年都会出现好几起。不就是吃个冰西瓜，为何有这么大的风险呢？今天我们就来详细聊聊其中的缘由。1. 冰西瓜为什么这么危险？在很多人眼中，冰箱不仅仅是降低食物温度、增加其风味的工具，更是一个安全的保鲜箱，可以有效防止食物中的微生物滋长。因此，认为不管什么东西，只要放进冰箱就可以保存很久。实则不然，冰箱并不是大家所认为的安全箱，细菌有嗜冷菌、嗜热菌等多种。冰箱的温度有很多细菌可以在这个温度生存。西瓜放入冰箱后，它的表面依旧会滋生细菌，再加上西瓜富含葡萄糖、果糖等多种营养物质，为细菌的生长繁殖提供原料。而这些致病菌往往会导致人食物中毒，引起腹泻等。另外，由于许多人平时会将各种食材一起放在冰箱中冷藏，比如生肉制品、果蔬等，它们本身都带有一些细菌，在冰箱内长期储存后，冰箱内部也会残留有大量细菌。所以，若将切开的西瓜直接放入冰箱，对细菌滋长十分有利。经过一段时间过后，西瓜就转变为了滋生有大量细菌的毒西瓜。2. 吃剩的西瓜还能放冰箱吗？切开后的西瓜由于接触空气、器具等容易染菌，放在室温下不能太长时间，应该放在低温下保存，以便抑制大部分细菌的生长，延长西瓜的保存期。一般而言，只要时间不是太长，冰箱中冷藏的食物还是相对安全的。家用冰箱的冷藏层温度一般为2至4摄氏度，通过低温环境来延缓大部分细菌的繁殖速度，从而起到延长食物保质期的作用。根据食物不同，保质期也不同，一般食材冷藏都在1至5天。西瓜冷藏时间一般不能太长，最好不要超过12小时，最长不要超过24小时。此外，在切西瓜时，一定要事先把西瓜、刀具和案板清洗干净，最好现切现吃。3. 冷藏西瓜时该不该包上保鲜膜？有实验证明，盖上保鲜膜冷藏的西瓜含菌量更高，因此就传出了保鲜膜会滋生细菌的谣言。西瓜在包上保鲜膜后，成了一个相对密闭的空间，又富含糖和水分，更适宜细菌生长，所以盖上保鲜膜后更容易滋长细菌。但是这些细菌并不一定都是致病菌，不必太过杞人忧天。如果不包保鲜膜，也有可能导致冰箱中食物串味等问题，再加上冰箱的开关都会带来细菌，所以并不是说不盖保鲜膜就一定是好的。因此，吃剩下的西瓜最好还是包保鲜膜再保存，只要保存时间不太长，都是可以安全食用的。在拿出来吃的时候，也可以将表面1厘米的果肉去除再吃。4. 如何保存切开的水果？削皮或者切开的水果，用保鲜膜紧紧包好，或者装到保鲜袋中，尽快放入冰箱冷藏。冰箱应该分不同的区域，
把水果放在冰箱的蔬菜水果格中，与肉、禽、鱼、海产等生食品隔开。应时常检查冰箱冷藏温度，保持温度在4°C以下。对于冷藏层中的食品，其存放的时间不能太长，若需长时间储存，则应该保存在冷冻层中。应该经常清理冰箱，清除变质的和储存太久的食物，并用清洗剂擦洗这些变质食物接触过的地方。冰箱不仅是食物的储存地，还是癌症的高发地。身体日积月累地被毒素侵蚀，爆发的时候悄无声息，后果绝对让你难以承受。就是因为冰箱里的3种食物，让一家3口不知不觉地身染重病，等发现的时候已经无力回天，就算正当壮年，也照样无法挽救，直至失去生命。随着天气越来越热，冰箱的使用更加频繁。如果你还不改变之前的冰箱存放习惯，病毒细菌就会和食物相伴相随，你和癌症的距离就会越来越近。另外，对于很多人，尤其是老年人来说，他们根本没有冰箱也需要科学储存的概念。在他们心里，冰箱和任何食物都是百搭的，只要把东西放入冰箱就能永久保存。他们不相信放到冰箱里的东西居然还会坏。有些东西确实能在冰箱里存放很长时间，就算夏天也不例外。但有些食物就算只在冰箱待1个晚上也要注意，而不这样做的人已经付出了非常惨重的代价。3口人接连丧命的真凶。小人是一名快递员，平时早出晚归的非常忙碌，尤其是到了促销日，更是忙得连吃饭的时间都没有。在他很小的时候，父母忙于生计，就经常将做好的饭菜放到冰箱里，让他热一下吃。现在自己长大了，工作还这么忙，就一直延续了这个习惯。小人就认为饭菜都是自己或者家人做的，也不是外卖经常吃不健康。这样做不仅节省时间，还能给身体补充营养。最近一段时间，小人总感觉自己的胃里不舒服，以为是天气太热，不喜欢吃东西的事儿，就随便吃了点健胃消食片顶一顶。没想到问题却越来越严重，胃疼的时候，直接疼得自己站不起身，出一身汗。在同事的劝说下，小人专门请了上午半天假去医院看看。医生在听到他说的情况后，就建议他去做胃镜检查。小人这个时候感觉到了紧张，但不管怎么样，自己已经来了医院，就一定要知道个结果。经过一系列的检查后，医生说小人得了胃癌，而且还是晚期，情况已经很重了，建议他马上住院手术。这个消息就像是晴天霹雳砸到了自己的头上。小人说自己的2个哥哥前几年就因为癌症走了，自己怎么也走上了他们的老路呢？原来在5年前，小人的大哥就因为肝癌住进了医院，虽然经历了手术治疗，但还是没控制住癌细胞扩散，手术后没几个月就去世了。福无双至，祸不单行。过了2年，小人的2姐在检查时也发现了癌症，而且情况比老大还严重。医生说根本没有手术的必要，只能是吃药缓解疼痛，尽量延长生命。从确诊到2姐去世，就只有3个月的时间。现在自己又得了癌症，想着家里的老人，小人都不知道怎么把自己的情况告诉他们。医生听了小人说的话也很吃惊，就问小人的爸爸妈妈、爷爷奶奶或者更前面的长辈有没有得癌症的例子。小人说几乎没有，爷爷奶奶是意外去世的，爸爸妈妈的身体有些小毛病，但从来没得过癌症。医生更吃惊了，经过更加详细的询问和了解，医生认为让小人兄弟3个都患上癌症的原因，就是因为经常吃冰箱里的隔夜饭。之前家里人从没有注意到的地方，就是一家人癌症频发的源头。
最后，就算医生拼尽了全力，小任积极配合治疗，也没有留下这条年轻鲜活的生命。而小任父母在知道3个孩子患病的理由后，更是嚎啕大哭，悔不当初。现在你已经知道了这个案例的前因后果，那么回家就马上打开自己家里的冰箱，看看有没有下面3类容易引起癌症的食物，它们的存放方法、存储时间都对吗？该清理的、该改正的，一定要马上行动。6. 冰箱里的3类癌症帮凶。第一，隔夜饭和腌制的食物。在我们父母那一辈，把勤俭节约刻印到了骨子里，在没有冰箱的时候，剩菜剩饭都舍不得扔，有了冰箱就更舍不得了。有的时候一顿饭能吃好几天，热来热去，连原本的味道都没有了。而现在的年轻人，因为工作压力大，每天都非常忙碌，不可能一天3顿饭都有时间按时做，所以就多做点放到冰箱里，想吃的时候热热就可以。但不管是哪种原因，隔夜饭就是隔夜饭，放久了也会出问题的。在冰箱里放了一段时间的隔夜饭，不仅会变质，还会产生有害细菌。也许加热后在味道上尝不出来，但有害菌却不能彻底消灭。症状轻的会出现恶心、呕吐等食物中毒的情况，重点的就会导致癌症病变的发生。现在天气越来越热，很多人都没有食欲，以前非常喜欢的大鱼大肉，现在看见就有点反胃，反而是之前腌制的脆爽小菜，咬进嘴里嘎吱嘎吱地引发食欲。放进冰箱里，不仅能让腌制的食品在夏天保存的时间更长，还能有凉爽的口感，在炎炎夏日来一块，真的是开胃的最佳选择。但是这种爽口小菜却有着很大的危险。腌制的时候，小菜要放入有大量盐和糖的液体中，这样做的目的不仅能抑制抑菌的生长，还能改变食物的口感。但是这样做之后，就会让亚硝酸盐的含量急剧增加。在被人体吃下去后，亚硝酸盐就会转化成致癌物质亚硝胺。如果经常这样做，身体里的亚硝胺慢慢积累，最终让你被癌症影响。所以最好不要保留隔夜菜，尤其是夏天天气炎热的时候。就算放在冰箱里能短时间不变质，也要在第2天彻底加热后再食用。切记不要反复加热，前1晚的饭，第2天一顿吃不完就不要再留着了。腌制的食物不仅包括脆爽小菜，还有咸菜、腊肠、腌肉等等，里面的亚硝酸盐含量都不少，尽量减少食用这种食物。更不要放在冰箱里延长它的保质期，腌的时间越长，致癌物质就越多。第2，含淀粉的米面，也就是主食。作为中国人，想要填饱肚子，米面是不可少的。到了夏天，就喜欢把米面放到冰箱里，延长可食用的时间。但无论是面条、馒头还是米饭，放的时间长了，不仅会影响它们的口感，还会滋生一种致癌物质。这种物质就叫做黄曲霉毒素。因为米面主食里面含有大量的淀粉，淀粉长时间在冰箱里就会分解成糖类物质，滋生细菌和黄曲霉毒素。这种毒素会让我们更容易患上肝脏疾病，在日积月累的情况下，肝癌也是可能来临的。所以每顿饭的主食最好一次性就能解决掉，就算是再吃不完，必须放到冰箱里，也争取尽快吃完。比如把大米饭熬成大米粥等等，就是不要让含有淀粉的米面主食长时间的待在冰箱里。第3，冷冻肉、海鲜以及发霉的食物。冷冻时间很长的肉也叫做僵尸肉，这种肉在冰箱里待了3个月以上，不仅会让口感变得又硬又柴，还会产生酸败物质和大量的细菌。解冻后，就算闻不到异味，也会造成我们身体内部自身免疫力下降，
患上癌症的几率就会大大的提升。其实现在很少有人会将鲜肉存放3个月以上，随时都能补充，也就不需要大量提前存储。如果你忘了曾经放了一块肉在冰箱，等发现时，就绝对不要再食用了。海鲜里面含有很多的营养物质和微量元素，是很多朋友的最爱，尤其是夏天，各种海鲜大餐更是餐桌上的常见选择。但是如果你一次性买了很多海鲜，吃不完放到冰箱里，就算放到冷藏那层，也会让细菌和寄生虫大量繁殖。等到再次食用时，食物中毒和寄生虫感染的风险也会大幅度提升。另外，海鲜从生长环境中获缺的镉、汞等重金属也会待在身体里，在冰箱待久了就会慢慢释放出来，对人体健康产生非常不好的影响。所以，新鲜买的海鲜一定要在3天之内吃完。对于发霉的食物，一般的处理结果就是把坏掉的部分去掉，留下来的就可以吃，而且还会认为放进冰箱里会延缓霉变的速度。这种想法是彻彻底底的错误。只要有一部分霉变，就说明整个食物都受到了影响。不管之后把它放到哪里，情况都会越来越坏。所以霉变的东西最好是彻底都丢掉。如果你检查完自己的冰箱，发现上面的问题自己都完美的避开了，也不要太过高兴，还有很多细节是你还没注意到的。尤其现在还是夏天，冰箱的使用非常重要，这些好习惯一定要养成。7. 如何才是正确使用冰箱？水果和蔬菜一定要分开放。很多朋友从菜市场把一堆东西买回来后，就直接都塞进冰箱里，从来都不分门别类的放置，所以他的东西总比别人腐烂得更快。正确的做法应该是先把蔬菜表面的泥土清理掉，但一定不要用水。然后将蔬菜放进保鲜袋里扎好，再放进冰箱。这是为了减缓蔬菜里面水分的流失，更长时间的保持新鲜度。水果和蔬菜一定要分开放，因为水果会释放乙烯，会加速蔬菜变老变蔫。而且蔬菜要放到冷藏室下层温度比较高的地方，这样能更好地防止绿叶菜被冻伤。生鲜鱼肉要切分再冷冻，鸡蛋要放入保鲜袋再冷藏。很多人，尤其是北方人，买的鱼、肉等生鲜类一次吃不完，就要放进冰箱里。可以将多余的切分成很多一次的量，用的时候拿出来提前自然解冻，但绝对不能2次冷冻。另外，为了防止生肉中的细菌污染其他食物，最好是将它们单独放一层。鸡蛋则要在买回来之后就装进保鲜袋里，放进冰箱。这个时候一定不要用水清洗，会让细菌进入鸡蛋内部，吃了这样的鸡蛋对身体没有任何的益处。用冰箱存放蔬果、食物不是一件小事，里面的讲究有很多。隔夜饭以及腌制的食物，含有淀粉的主食、冻肉海鲜和发霉的食物，这些食物在使用冰箱储存并且食用的时候，一定不要图省钱，也不要怕浪费，毕竟节俭也要建立在健康的基础上。而对于冰箱的正确使用方法，以上大家要牢记，如果还有不懂得，可以咨询专业人士，他们会给予大家全面且细致的解答。想要身体远离病毒，保持健康，必须要从身边的细节做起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您对本期视频感兴趣的话，可以点个关注支持一下，每日为您分享更多养生信息。我们下期再见。